带你穿越时空，寻找最美村落。大家好，我是欢哥，欢迎收看我的频道。用你发财的小手给我送上大大的点赞，你的支持是我最大的动力。好，话不多说，相信很多朋友在影视剧里面经常会听到某某商行的名号。在中国清朝，就这么一个商行，它一家独大，垄断全国90%以上的物流外贸。自明朝开始，数百年来无人能取代它的地位，直到战乱爆发才被卷入了这场历史的浩劫中。它就是著名的广州十三行。广州十三行对外贸易的牙行，是清政府指定专门经营针对于外贸和垄断的机构。在一口通商时期，十三行的发展达到了巅峰，成为天子南库，与亚洲、欧美主要国家都有直接的贸易往来。1757年，随着乾隆皇帝金流粤海关一口对外商贸往来，颁发了一个圣旨，清朝对外贸易便锁定在了广州的十三行。位于珠江边的中外贸易场所，十三行口岸洋船汇集，来自于所有亚洲、欧洲、美洲主要国家地区，都与十三行发生过直接的贸易关系。这里拥有通往欧洲、拉美、南亚、南洋和大洋洲环球贸易的航线，也是清政府封关政策下唯一幸存者的海上丝绸之路。十三行商人是清代中国三大商人集团之一，也是继微商和晋商之后的中国有名的商人群体。十三行商人从垄断外贸特权中国崛起，经济实力显厚，是近代以前中国最富有的商人集体，具有世界影响力，并有悠久的历史。今天欢哥带大家去看一下如今的十三行是什么样的现象。好吧，其他就不说了，接下来跟我的镜头一起来，我们边走边聊，走吧。我刚刚从十三行博物馆出来，大家看一下上面那个牌子啊，广州十三行博物馆。因为其他的原因，那边不能带那个摄影设备进去拍照，所以我带了那个相机那些，他们那边保留起来了，不让我拿进去。因为毕竟博物馆，现在博物馆大部分的那个都是这样子，都规定啊，都是这样子，不允许拍照，不允许用那个闪光灯什么那些，所以我就只能大概给大家讲解一下了。现在呢，我就已经出来了十三行的这一条商业街，等一下我就带大家去到商业街里面去转一转，看一下真实的个十三行的现在的情景是怎样的。现在跟我的镜头一起来吧。刚刚我是从这里出来的，这个十三行的这个博物馆这边出来的。我们过那个对面啊，这边对面看到我所指的那个方向啊，以前那里有一个码头，那个就是著名的古码头。然后晚一点的话，我们过去那里看一下，看还在不在。听说好像已经拆迁了，不在了。现在唯一保留着这个码头啊，应该是在那个黄浦江那边有一个古码头。现在这边陆陆续续也看得到，这边的一些人啊，推着那个小车，看见没有？推着这个小车啊，他们小车里面拉的那个东西呢，都是一些布匹、材料、衣服。因为这边以前主要就是做那个绸丝布料，这些地方这个东西贸易往来。来，我们继续往前面看一下吧。我们现在随便到街上转一转吧。以前这边最多做那个布料生意的，卖服装啊。随着这十几年网络的发展，现在已经很少有服装店了，并且看得到很多
店铺在出租，那像这家店一样已经在出租了，不过这边做零售的比较少，基本都是做批发，那像这样批发啊，这个两袋是到福建的，这个是到温州的，大家看吧，这一家店也在出租。这里的实体店几乎没有做零售，因为你零售的话根本养不活，卖不了几件。你看大包小包，这些都是他们都是搞批发的，看到没有，发往全国各地的。这100多年来，基本上这个行业拿货第一时间就会想到这里。现在这条街呢，做那个各行各业的都有，大家看一下那个对面啊，看到没有，对面围栏上的大包小包都是准备发货的，看到没有，卖包包卖服装，而且还有饮食店。以前这边的挑夫啊，抢着活来干，就是他们有那个平板拖车的这种挑夫啊，每次有新的客人这边过来了，他们以前会坐一些长途车直接来这里，到这边下车，一下完车之后就很多挑夫会向前找你要活干啊，我10块啊，他10块我5块，他5块我3块，就这样子抢着挣活干。现在没有啦，现在没有那么多活干啦，一天有个200-300已经很不错了，很了不起了。以前他们90年代80年代一天能赚个1000-2000块啊。对面那一座就叫新中国大厦，新中国大厦呢，以后我会专门做一期节目来给大家讲一讲为什么起名叫新中国大厦。它也是后面加建的，也是旧房子改造之后拆了，然后后面再建了这种高楼，主要是做服装批发这一块，以前就是做那个布匹的嘛，布料嘛，还有就是各种各式各样的生活用的一些商品。我们过对面看一下吧，你看都是大包小包准备发货了，大家看啊，那对面那里都是，那里等着那三轮车等着，他们都是发货的，都是等快递，现在都是基本上用快递了。这边的人流呢还是蛮多的，很多都是过来这边拿货，这里一排的人都是等着发货。那我们继续过马路，继续跟我走。现在很少听到路上啊有吆喝，在十几年前，哦，不要说十几年吧，10年前，这里呢还是很挺多吆喝的。像这种大叔，他们其实挺辛苦的，拉个那么重的货，每天也就赚过200-300块。你说现在这个时候一天200-300块，在这种大城市里面生活，确实是挺艰难的。看这种大叔样子，看起来50多岁，他应该是这边做了大概有20-30年了，20-30年还在这里拉货。大部分都是外省的，湖南、广西、贵州这些人，因为年轻人不可能再来干这个了，大家看嘛，都不是年轻人。现在呢，我们进那个13行的商行里面去，这是以前的一个老商行，我们准备进去里面看一下吧。现在我就进入了刚刚我所提到的新中国大厦。
来，大家看一下，我们现在到处转转吧。这里呢，就是传说中一个月店租要10万的，最高峰的时候应该是10万吧。现在也不便宜，现在就这么小的一卡店面，啊，就这么一点点，一个月都要2-3万，很多都没有经营了。像这样的一个那么小的店面，一个月好几万。这里上头上脚这边卖东西的话，都要可能租金都一个月都要1-2万，上面已经没有经营了。来，大家看一下上面啊，已经被封锁了，因为没有什么生意啊，这边的店租都租不出去，下面都还闲置的很多，这些商铺没有租出去的，这些呢都，这里都是卖一些女人用的小饰品。我们要想象一下，在100多年前，这里汇集了13家商行。当时的情景也是像这样一样热闹，应该当时可能比现在还要热闹，因为最近这几年疫情的原因，所以很少人会出来逛街了，基本上都是会在网上购买。这边卖的都是女孩子的衣服，那都是打包，都在打包，商店啊，打包都是发货的，基本上都在搞网店。大家看，他们实体店基本上没有做那个私人的那个零售。上面打烊了吗？我看到只有下来没有上去的，很多小姐姐过来这边应该都是拿货的，看他们可能是在网上自己搞了那个网店，反正现在实体店就已经很少人经营了，实体店店租那么贵不好做，在广州这个地方大城市里面都不好做，你不要说在其他城市了。我们现在出去吧，像类似于广州这个地方做服装的还是蛮多的，在世界范围内比较有记忆有影响力的应该也是13号莫属了，因为它经过了2次世界性大范围的那种世界变迁所影响，所以还是比较有影响力的。现在镜头面前面显示的这一条街呀，都是搞批发的，大家看一下，大家看一下这个大叔呢，他中午躺在这里休息，等着商家来找他拉货，现在不好搞了，听说他们这边也过得是蛮辛苦的，以前一天能拉好几十趟，现在一天有个几趟已经很不错了，每天只能做一点点伙食费，再想怎么样发家师傅现在也不行了，因为时代不一样了嘛，不像以前。我们准备过去一下
那个老街道吧，前面呢就有一条河，大家看一下，等下我上那个天桥，然后我们看一下以前的老码头啊，来跟我一起上去。现在我就上来了这个桥上面，我们看一下，那个呢就是珠江河了，以前有个古码头在这里，因为随着那个房地产开发整体的格局变迁之后，这个古码头已经不在了，以前所有的商船货号啊都需要经过这个珠江。来，我带大家进去看一下吧。这个前面呢就是十三行的以前的老街道，所有的商贩都会在这里经过进行买卖，以前这边以前的人流量近百年来都是这样的，从来没有停歇过。现在跟我的镜头去那个珠江河边看一下吧。这里以前就是个古码头，以前所有的商船往来呀，必须要经过这里。之前那个对面啊，都是古建筑、古房子。随着广州城市的发展，以前的老房子全部都拆了。这里以前也是，大家看一下这边，这个新华大酒店，听说是70年代建的，已经有40多年了。最早一批发展的房子就是那个新华大酒店。还有就是后面的那一栋叫做叫什么酒店，叫做兴业大酒店吧，前面是新华，他那栋是兴业大酒店，也是70年代那时候建的。改革开放前后初期，广州这边第一批改建的房子就是这里。以前这边都是一些小山坡，还有就是一些贫民房，后面大部分基本上都拆完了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这有一个那个，看到没有，看一下啊，稍等一下，大家稍等一下啊，来大家看一下啊，这家西濠渡口啊，是一个古码头，没错吧？那因为有警戒线在这里，所以我们不能跨警戒线过去。来，我们到前面看一下，前面有一个渡口。今天十三号仍是广州热闹的商业地区，这里每天进出货高达数千吨，服装眼销海内外市场。广州继续以海纳百川的开放态度，拥抱商业业态的迭代升级，以符合现代城市人生活的需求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介绍到这里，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